总统、总统府秘书长、国安会秘书长、行政院罗政务委员、监察院卢委员、立法院王召集人及各位委员、国防部严部长、各前部长、总长、司令、战略顾问、美国在台协会和各驻华使节、各大专院校及智库的院长、所长们，大家早安，大家好。首先，谢谢总统指派我担任国防安全研究院的第一任董事长。这个任务的赋予，加上各位看到专家学者们对于我们的期许，让我感觉得工作的压力好大好大。事实上，在1905年我就任国防部长不久，总统就指示我研究成立国家级的国防研究院。我们国防部花了整整一年的时间筹划，在去年10月份开始将前国防部的旧址加以整修，在今年3月完工以后，4月份我们就已经在展开各项筹备的工作。有国防部全力的支援，才有今天顺利的揭幕典礼。我想借此机会向严部长及所有工作的同仁邀请大家一起给他们掌声鼓励。我也要向各位介绍我们国防院的执行长，他昨天呢还是陆委会的特任副主委林正义博士。这个国防院的许多工作，在他负责认真主动积极的主导下，我感觉得我有了一个好的帮手。我想再邀请大家给他一次掌声，希望他对我们国防研究院有更多的支持。我们国防院成立的主旨是提供政府国家与国防安全的参考与建议，与国际智库网站交流，增进国际部委的对话，培养国内战略安全研究的年轻学者。今天在国外贵宾及智库的学者们对我们的祝贺里面，清楚地指出亚洲已成为安全议题的重点，以台海的安全为重，日趋复杂的情势，我们在这个时候成立国防安全研究院，得到他们许多的赞扬，也期许我们国防研究院能够成为国力这个国际的交流和对话的机制。美国前国务卿阿米塔吉先生更希望我们国防院能够集思广益，能够掌握亚洲情势，为国家献策，为国军建言。日前我在国防院的第一次集会中，期许我们成为国防院的一份子为荣，也向每一位成员告诉大家，我们要非常的努力，使我们在最短的时间能够成为国际接轨的对象。我想在这个地方要向总统和国人保证，我们会以最诚挚的、以最客观的、以最努力的方向来做到跟国际的接轨。我想我还要感谢我们后备指挥部周浩宇中将，谢谢他对我们这个国防院的环境的提供，还有我们有三餐的提供，都有一个非常好的环境，在这里谢谢你。最后我祝福总统政工康泰，国军军运昌隆，各位贵宾身体健康，心想事成，完美的，谢谢。谢谢黄董事长，相信。